专长就是把我脑袋想的东西画出来，我只希望我能把我脑袋故事画完。我觉得它是一个让我可以逃避现实的地方，讲起来有点消极，就是感觉遁逃。比如说我在漫画店里面看漫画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可能刚好看到某一个片段，然后正好漫画店里面放着某种音乐，然后你会觉得那个场景非常合，然后我觉得会有一种鸡皮疙瘩的感觉。我觉得那个强烈的那种鸡皮疙瘩会让我也想要创作故事。漫画治愈我就是生命吧，因为我现在就是没，因为他就是因为他，所以有漫画这个东西，所以我才我的就是比较快乐。创作过程还是很痛苦的，我觉得还是没有办法讨厌画漫画这件事情。我要怎么解释说漫画怎么疗愈？但我只觉得它是我的生命的一部分。我比较不喜欢像这样子跟别人讲话，我比较喜欢我做一个东西，然后你让你看看我是怎么想的，就像是在对话一样的那种感觉。那我觉得我创作就是对我来说就是跟别人对话的方式。漫画就是我很个人的表达工具，然后一个很过瘾的发泄了。